如果你对林宥嘉、周兴哲、迪丽热巴等艺人都不感到陌生的话，相信你对接下来要开箱的这台手机也不会感到陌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Videography Channel 的简易开箱短片。我们有幸的从 OPPO 那边接到了一台 OPPO F5， 所以当然要来做一个简易的开箱视频啊。好的，话不多说，让我们赶快来看看 OPPO F5 的盒子里头到底有些什么东西吧。打开盒子过后，我们将会看到 OPPO F5 透明手机保护壳及 SIM 卡槽针、充电器、USB 数据线、耳机，以及说明书和保家卡。附送透明的手机保护壳，还真是蛮贴心的呢。我们接到的是黑色款式 OPPO F5， 黑色。上手的第一感觉就是觉得这台手机非常的轻薄。手感方面，以这个价位等级来说，算是蛮不错的了。接下来亮起屏幕让大家看看，全面屏的设计让整体的视觉效果感觉更加棒。Full HD Plus 的屏幕显示也算是相当细腻。至于更加详细的评测，只要请各位继续留守 Videography 的网站了。我们将在稍后线上。影片的尾声，向大家介绍一下 OPPO F5 的配置吧。OPPO F5 搭配了6寸 Full HD Plus 的全面屏，Helio P23 8核处理器，4GB RAM， 前置美颜功能的 20MP 自拍相机，后置16MP f1.8 大光圈主相机，主打 AI 自拍功能和面部解锁，售价只需要1298令吉就能买到哦。之前的 F5 快速体验视频中也有简单的测试过 F5 的自拍功能。美颜效果真的是太强了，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在说明的部分中找到链接，并且观赏影片哦。好的，这次的简易开箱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啦，拜。